观之道为师者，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知友小关，很高兴又和大家见面了。提到养生，每个人都能说出几点，比如早睡早起、合理膳食、坚持运动，诸如此类的。其实简单的一个坐字中也蕴含着深厚的养生之道。坐首先是一种礼仪，然后是一种仪，先有了礼节之治，才有了仪态之美。古代的礼仪融汇在举手投足的每件小事中，正所谓礼者和也，及时之至。除了礼仪讲究，坐还与健康息息相关。坐得不规矩，惹病上身；坐得合适，可起到养生保健的作用。古人在这方面总结了一些经验，小关就带你来看看古人常用的坐姿有哪几种。一、平坐。平坐又叫正坐、安坐等，即以膝居地，小腿平置于地，臀部贴于脚后跟，就像跪坐一样。坐时身体挺直，眼睛平视，是最体面权威的做法。汉代以前，古人大多采用平坐。在古代，虽然长幼尊卑都是平坐，但是身体的一些细微变化体现出地位之别。平坐时头微低，注视对面尊者的膝盖，叫弓坐，一般是下级对上级的坐姿。低头，目光不超出身边数尺远，为素坐，是晚辈对长辈的坐姿。头完全低下来，甚至连手肘都下垂，叫卑坐，是仆人对主人的坐姿。可见古人通过正身端坐、坐如钟等身体语言来传递自己的威严和尊贵。二、垂足坐。垂足坐指的是双腿垂于地的做法，兴起于汉末。这种做法的倡导者是东汉皇帝刘宏。因皇帝喜坐胡床，于是这种坐姿便流行开来。胡床类似现在的马扎小凳，因从西域胡人引入而得名。由于胡床使用舒适方便，在中原地区得到流传，替代了当时人们席地而坐的习惯方式，逐渐将跪改化为坐。三、跪坐。五代时期，传统的跪坐和新朝的倚上坐并行流传。南唐画家顾闳中的人物长卷《韩熙在夜宴图》上便出现了这两种做法，古人坐姿从此实现了现代化。四、修持坐法。修持坐法是儒释道各家修行时采用的坐姿，多采用盘坐，因为此坐最安稳，不易疲劳，啮齿手足，心意不散。屈膝盘足是我们与生俱来的能力，胎儿在母体内就是这种姿势，腰腿越柔软，屈膝盘足的能力就越强，生命力也就越旺盛。盘坐时肢体要有7个要领，又称为7支坐法，其中最关键的是脊柱要正，身形要松，心意归一，颐养身心。古人的坐姿修身养性，而现代人往往会因为不良的坐姿压迫腰部，久而久之会引发腰痛，甚至引发腰椎间盘突出。因此，如果你想通过坐姿达到养生的目的，首先需要改正以下这4种不良坐姿。一、窝在沙发里。质地柔软的沙发会让人臀部下陷，身体窝起，感觉很舒服。但由于膝盖的位置高过腰部，背部拱起，腰部肌肉会受到牵拉，因此负担会很大，久坐腰肌容易疲劳，引起腰痛。椅子还是稍微硬一点的好，尤其是腰部不好的人，更不宜坐在松软的沙发或者床上。二、椅子只坐一半。有的人坐着时习惯臀部只与椅子搭个边儿，背部斜靠椅背，腰部悬空，更有甚者两腿前伸张开。其实这种看上去似乎很自在惬意的坐姿对腰部伤害很大，这是因为这种坐姿会令脊柱拱起，腰部失去椅背的支撑，压力会很大，容易引起腰背痛。三、盘腿坐。许多人坐的时候喜欢盘腿，或是一只脚搁在另一只腿上，但时间一长会引起腿部左右两侧肌肉失衡，进而影响到腰部肌肉。四、
身体前倾。有的人为了看清电脑屏幕，坐着时习惯身体前倾，也会伤害腰。很多人开车时也有前倾的习惯。其实，在绑着安全带的情况下，这么做腰部受到的拉力很大。改正了不良坐姿后，小关再给大家详细介绍一套从头到脚的人体工程学坐姿窍门，让你坐起来能获得更大的支撑力，避免出现不良体态。快跟小关一起学习吧。1. 头和颈部，双眼目视前方，视线与电脑屏幕顶端或显示屏上的1/3处保持平行，这样当你需要看屏幕下方的文字或图像时，目光就会自然下垂，不用绷紧和扭转脖子了。还要牢记的是，一定要直视屏幕。那些工作时需要同时查看2个显示屏的员工，很容易出现上半身扭转过去看另外一个显示屏的现象。肩部和臀部之间这种配合不好的扭转，很容易对脊柱造成压力。2. 肘部和臀部，把胳膊放在椅子扶手上，能避免出现无精打采的状态，但同时会让肩部蜷缩，导致疼痛。这就好比吊桥，需要每个关节都被调动起来，才能保持优雅的体态。胳膊放置的高度应当保持在能让肩膀向后方和下方自如的移动，同时又不用很费力的伸展双臂就能接触到鼠标和键盘。美国职业安全与卫生条例管理局建议，肘部最理想的状态是弯曲成直角，这样前臂能大致平行于地面，不会让坐姿过于劳累。3. 下背部，很多新买来的办公椅在设计样式中就内置了对下背部的支撑垫，但如果你的座椅不属于这种最新类型，只需要把一个枕头或类似支撑工具放在后背下方就可以了。这种方法能让下背部保持一种自然的反向 C 字形曲线，否则没有支撑力导致身体过度摇晃，不利于脊柱健康，会引发腰肌劳损和腰椎间盘突出症。4. 腿部，坐下后大小腿呈直角，大腿与躯干呈直角，上臂与前臂呈直角，眼睛与电脑屏幕保持平行视角。这个坐姿可以防止鼠标手，又能防止脊柱过度疲劳。如果坐在办公椅上的时候，膝盖位置高于臀部，那么说明这把椅子的位置太低了。而如果膝盖的位置远低于臀部，则说明椅子的位置太高了。最理想的状态是让膝盖的位置稍低于臀部，这样就能让大腿平行于地面，小腿垂直于地面。5. 双脚，两只脚要紧踏地面，这样踝关节也能自然成直角。如果两脚总是悬垂摇摆，接触不到地面，很有可能是重力让后背脱离了自然曲线状态。小关建议，这样的情况下可以用个空鞋盒垫在脚下。不过，不管多规矩的做法，做久了总会疲劳，所以坐立行等姿态要交叉轮换，避免一个姿势太久，才是健康养生的基本原则。要说到做的功夫，那就不光是一个讲究外在姿态正确与否的问题了，重要的是掌握以下几个坐姿功法，才可以实现坐着养生。下面小关就带大家学习一下。燕飞式，可俯卧在床上，将上肢放置背后，然后用力将头、胸部和双腿挺起离开床面，使身体呈反弓形，坚持至稍微疲劳为止。依此法每次锻炼20到50次，每天早晚各1次，逐渐加量。浮玉，浮玉是汉代引书中记载的导引法，浮指水鸟。做法，两手在身后交叉，掌心相对，两臂尽量向身体后方伸展，然后手臂上下震动，模仿水鸟抖动羽翼的动作。震动手臂时要轻盈，做30次左右，然后再分别向左右后方转头，活动颈椎。浮玉是典型的反序运动，给予日常姿势相反的锻炼，可以有效调整身体平衡，舒缓疲劳。交股，股是大腿的意思，这也是引书中的引导法。做法，坐在凳子上，两腿放松，右小腿横向抬起，把右脚踝放在左大腿上，就像单腿盘一样，两只手自然扶在右膝盖和右脚踝上，同时向下轻轻按揉右膝，
节奏要轻缓匀速，按压20到30次，之后换腿进行。交鼓可使腿部各个关节都得到伸拉，因此对髋、膝关节有着特殊的保健作用。搓骨道，骨道就是肛门，古人把肛门称为五谷残渣的穴道。做法：坐在凳子上，身体放松，上体后仰，深吸气，小腹用力内收，同时提肛，感受如同把会阴部缩回腹部中一样的力量，然后缓缓呼吸，小腹放松，会阴部放松。搓骨道对于改善性功能、男女生殖系统和肛周健康都非常有益，而且搓骨道时采用深呼吸，有利于全身的气血循环。以上的锻炼方法每天可选择几种交替进行，锻炼以自我感觉稍疲劳为标准，切不可过度。有腰椎间盘突出的患者，可在医生的指引下选择性采用。好啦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了，观友们可以在视频下方给小关留言。喜欢小关的别忘记点击订阅哦。那我们下期再见。